兄弟们跟我来，贝利亚叔叔，快让我们进去。你们这几个小奥特曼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这是怪兽村，只有怪兽才能进去。这就对了，我们四个都是小怪兽啊，只是变成了奥特曼玩玩而已。我才不信呢，你们每人唱一首奥特之歌来证明吧。小迪迦你先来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为什么呀，爱你跪着过千万，我肯故意的，爱你不来的意思，这个对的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这个都一样，知吗？妹妈，是我奶奶你父亲。我可以进去了吧？都说了我是小怪兽，你还不信？哼，爸爸把我回来喽。小戴拿，该你唱了，看看你是什么怪兽变的。我是一个大傻瓜，我是一是一个大傻大瓜瓜，大傻，大傻瓜瓜，我是这对小龙虾，我可以回家了，爸爸，我回来了。小艾克斯，你到底是怪兽还是奥特曼？我们是一群小羊，小羊耳朵上扬，我们住在草原上，妹妹晒太阳。我们是一群小羊，温柔可爱又善良。回家了，怪兽小羊回家了。小赛罗，你就不用唱了吧，我已经猜到了，你一定是真的奥特曼。哎，我就是赛罗，小淘气，新生代全都是我小弟。如果谁要是不服气，揍得他像熊二丢了蜂蜜。哎，赛罗最喜欢格力，光之国的英雄谁最有实力？投标也发射我当武器，无限形态展现我战斗实力。赛罗你奥给力，奥给力，奥给力。赛罗你最无敌，最无敌，最无敌。哈哈哈哈，赛兔子，你这个小黑子都露出马脚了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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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喂，老黑，你笑什么笑啊？不许笑，我只是不小心穿帮了而已嘛，你别太得意，我下一次还会再来挑战的，格力乔叫我回家吃饭了，再见。